抓第一个球就进攻。那今天也并没有因为对方呢排出是这个左投手呢而做棒次的这个向后转，今天还是单刚第三棒中心打者的任务，目前已经是连八场比赛完打，目前是打击率排行榜的第三名，跨季连十五场上垒。两队在第一局都攻占到得点圈啊，兄弟相对呢是这个留下了残垒而回。那牛队的部分就看郑达宏了，这个球投手自己拦截下来之后选择先传二垒，这时候哎呦哇，这个就是基本功了哈，catch ball啊，接传的功力啊，哇，这个球会很厚，这个眼看是抓到了一个 double play。那投手史蒂夫其实是很冷静，一看对方刹车哦，转身就要来侧中双杀。那接下来呢，张建民想趁机呢往前冲，因为想对方是采取一个要传一垒的一个双杀。那相对的内野手呢，想法没错，回传传得准，稍微准一点就好了。其实可以追个一步，把自己的身体平衡一下啊。因为他是卡在中间哈，看他的重心是要往上。